想要吃这个啊，下面是什么？这样啊？下面对啊，哎。回套方式参考下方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等一下如果拿出来使用的话，前后的各2个卡扣，所以如果你有往上贴拿出来的话，记得退回去的时候再把它往下扣，不然会滑脱。OK， 谢谢。这卡是120，有需要再多带吗？2件折20。这个吗？谢谢，谢谢。怎样了？怎样？然后怎样？然后怎样？
回去，你等上来坐在里面玩玩。因为你们都退去里面玩玩，拿去里面。对，你可以脱掉放去里面。拿证。然后我帮你印。